贝爷这会儿八成是已经饿飘了，居然敢跟美洲狮抢食物，直接给大家表演了一顿生吃牛犊，把旁边的小哥都给看傻眼了。跟着贝爷混，你是加一顿；跟着贝爷跑，去头接个烤。大家好，我是贝爷吃不到的女人吃瓜姐。上一期贝爷在巴塔哥尼亚造的贝尔碧陈号翻车后，还没走到文明世界就坐着飞机回家了。这里瓜姐强行替贝爷向大家解释一下，真不是他不行，而是贝爷造的那船实在是太不给力了。为了再次证明自己，他又来到了巴塔哥尼亚进行了求生大冒险。这里有着恶劣的天气以及无情的狂风，还有危险至极的冰川。据说只有地表最强的男人才能够在这片古老而传奇的地方活着走出去。贝爷这次选择的落脚点是在贝利多摩诺冰川，开局他就遇到了一个世纪难题，穿着靴子在冰面上根本就没法走动，就像在溜冰场滑冰一样，走几步就会摔倒。遇到这种情况，最好的解决办法就是把一个礼拜没有洗的臭袜子给脱下来，然后包在鞋底上，袜子所提供的摩擦力比靴子的橡胶底还要多。瓜姐今天算是大开眼界了，没想到除了内衣能外穿以外，袜子也能。成品嘛，看着不咋样，但是效果却是杠杠的。在冰川上面有很多要命的冰缝，一不小心就会把人给吞灭。当然还有比冰缝更可怕的，就是巨大的洞穴。这种洞穴深不见底，乌漆麻黑的，就像一个冰冷的坟墓，被人们称之为冰川锅穴。贝爷系上绳子，慢慢的深入洞穴，他要向大家展示如何爬上来。讲真，如果没有绳子，掉下来就永远别想爬上去。冰面如铜墙铁壁一般坚硬，贝爷的破冰斧显然是凿不开的，很难找到借力点。整个爬上去的过程是相当痛苦以及缓慢的，光看着瓜姐都替他捏了把冷汗，赶紧开了个二倍速度才让贝爷重见光明。瓜姐总结了一下，想从冰洞里爬出来，首先得有一根绳子，还有两把破冰斧，当然最重要的一点就是必须得有超乎常人的体力才行。上来以后，贝爷全身都冻僵了，衣服也湿透透的，现在他要把湿的衣服脱掉，然后再做做运动，让血液流动起来。如果有条件的话，可以两个人一起运动。贝爷现在离冰川的中心地带越来越近了，不知不觉间他竟然走到了一条死路上，原路返回或者绕路走都不是贝爷的风格。他打算利用绳子从这里滑下去，在旁边的冰柱上凿个坑，把绳子嵌进去，然后再抓着绳子一点一点地往下滑。不是吹的，就这点高度还不够他热身呢。下来以后，贝爷遇到了一个很大的冰川隧道。Beating heart of the glacier. 隧道里边的蓝冰美的真是不要不要的，但是危险也是实实在在的。这条隧道每天以1.8米的惊人速度正在不断的移动，冰在不断的融化，随时随地都会坍塌。贝爷用水壶收集了一些融化的冰水，就迅速离开了。隧道的尽头也是冰川的终点了。摆脱了冰川，他来到了巴塔哥尼亚的干草原。这里贫瘠荒凉，太阳毒辣，极度的缺水。想要找到水源并且获救的话，唯一的方法就是往地势低且阴暗的地方走去。没走几步，贝爷就看到了一口泉眼。这里是动物喝水的天堂，周围全是大大小小的脚印子。泉眼里的水是可以喝的，但是里面肯定掺杂了一些不知名动物的大小便，毕竟他们又不懂得什么叫做餐桌礼仪，边吃边拉，这可是动物的常态。贝爷打算挖一道沟，用泥土过滤一下泉水，水看起来很脏，但是能够安全的饮用。最后他就趴在地上吨吨吨的喝了起来。贝爷直言，这种感觉就像是在屎盆子里找水喝一样。是吗？反正也不是第一次了。在这种孤独的荒原上，不仅是环境不友好，还生存着凶猛的美洲狮，他们在这里可谓是横行霸道，当地人那真是恨透了他们，只要能够杀死一只美洲狮，就会获得丰厚的赏金。接下来贝爷会和本地的高卓猎人一起捕捉美洲狮。高卓人在巴塔哥尼亚已经生存了数百年，对于捕猎和追踪技能是无所不精的。贝爷和高卓小哥冒着风雨找了很久，在地上发现了美洲狮留下的痕迹，不知道是什么动物的残骸，反正是美洲狮干的。这就证明他们追踪的路线是正确的。果然才往前走了几步，小哥就有了新发现，一头被美洲狮吃掉了一半的小牛犊，肉还挺新鲜的，小哥说不能浪费，于是割下一块肉递给贝爷。贝爷天真的以为自己遇到了吃生肉的知己，哪曾想等他费劲巴力的吞下肚以后，小哥却说这玩意儿要煮熟了以后才好吃。好家伙，感情真是被套路了呀。No, he doesn't want any.
Oh, great. 贝爷和高哲小哥追踪了很久，并没有发现美洲狮，所以他们就分道扬镳了。贝爷试图穿越这片荒地，他们在这片广阔无边的平原上等了一下午，太阳很快就要下班了。现在当务之急就是先找一个庇护所，然后再收集一些柴火为晚上做准备。这里最不缺的就是生火材料了。贝爷抱着一堆干柴找到了一块大圆石，这对他来说是一个很完美的庇护所。石头上面还有干燥的青苔，可以用来做引火的材料。一眨眼的功夫，平原上就吹出了袅袅细烟，燃起了熊熊篝火。住处和火的问题都解决了，贝爷现在开始计划着捕一只兔子。他掏出了万能的降落伞绳索，在一端打了一个手结，再把另一端穿过去，就这样套索陷阱就完成了。在安置陷阱前，还有最重要的一步，就是把牛粪像护手霜一样均匀地涂在手上，这样就可以遮住贝爷身上的体香了。兔子闻到只有牛粪的味道而不是人的味道，就会放松警惕了。呱姐就想弱弱地问一句，之后贝爷吃东西的时候会洗手吗？他在动物经常出没的地方放置了好几个陷阱，希望明天能有意想不到的收获。And about the fist with. 今晚贝爷只能在篝火前再饿上一碗了。很快就到了第二天的早上，贝爷用帕拉梅拉植物给自己泡了杯暖茶。喝完茶以后就去检查左肩布置的陷阱了。哎，可惜了，这里的兔子都太聪明了，一点收获都没有。陷阱周围只留下了兔子的便便，兔肉这个早餐梦是彻底破碎了，只能在灌木丛里找一些小花来充饥了。实际上一朵小花还不够塞牙缝的呢，吃下去真的能补充一星半点的卡路里吗？简单的早餐以后，贝爷开始赶路了。他要一直往下走，找到河流或者是大海。我的个乖乖，这下山的方式呱姐看着都觉得屁股疼，要不是衣服裤子穿得厚，贝爷还真不敢这么玩。 That's how to get downThe 从碎石坡上滚下来，贝爷看到积雪融化成的小溪，这反应就像见到女朋友一样，跑上去就开始狂吸，水质清澈纯净，喝完了以后再洗个头，神清气爽。期间贝爷还在岸上发现了埋在土里的马卡金笋，不得不说这眼神是真的好，这么小都能看到。马卡金笋有大量的水分和碳水化合物，贝爷用小刀一直挖呀挖呀，用自己中彩票的运气终于挖到了一颗白白的马卡金笋，算不上丰盛吧，但是味道真是不错。 That's delicious. 吃完了小零食以后，他一直沿着小溪走，贝爷坚信只要不放弃就能够找到人群或者是大海。结局嘛，当然正如他所愿，贝爷来到了一处海岸线，他成功地逃出了巴塔哥尼亚。这一趟旅行对贝爷来说意义非凡，在这里他经受住了冰雪、狂风、烈日的考验。下一期呢，美食博主贝尔的菜单合集，小米粉们还记得贝爷在挑战的时候都吃过一些什么样令人寒战的食物吗？不记得没关系，关注吃瓜姐，下一期带你们慢慢回忆。重口味的小伙伴们可千万不要错过呀，看完视频不点赞加关注的瓜姐一律视为耍流氓处理。好了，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我是吃瓜姐，我们下期再见吧。